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雨。今天讲故事之前呢，我想先考考你们，你们觉得自己爱一个人可以做到多么卑微呢？我知道这个社会从来都不缺舔狗，我已经看到你们在屏幕那边点头了。那这样，你们先把答案打到公屏上，听我讲个故事，再来做读后感。很多人都开玩笑的说过一句：“你说你爱我，那你可以为我去死吗？”有时候这不仅仅是一句玩笑，在今天这个令人瞠目结舌的人间悲剧里面，充分诠释了为什么爱情的得寸进尺就是毁灭的开始。10根手指快速地敲击着屏幕，朱晓东的双眼已经布满血丝。已经是夜里2点30了，除了窗外的高楼大厦还闪烁着霓虹灯，城市都已经悄无声息了。上海被称为魔都，超高的经济发展水平和庞大的体量，纸醉金迷的同时呢，更能衬托出小人物的命运。朱晓东月收入大概在4、5千左右，在上海这样一座城市根本无以养家糊口，但始终从始至终他也没有想过要追求上进。王者荣耀打累了，他穿上外套起身出门，左顾右盼之后，他绕过了6个垃圾桶，拿出了另一只手机和一张身份证，用力一甩，扔进了苏州河。回到家后，他在冰柜的面前坐了下来，目光呆滞。可恶，他骂了一句：“藏不住了吗？”30岁的朱晓东是上海本地人，明明抽屉里放着结婚证，但此刻他的老婆呢却不见踪影。他骨子里面有一种莫名其妙的优越感。但他的家庭条件呢，却不允许他这样做。10岁那年，他的父母就离婚了。初2的时候，他参与了一起抢劫，被抓入了少管所。后来随便读了个职高，就成为了商场的一个店员，走进了社会。但他也并不是一无是处，因为他有一个令任何女人都很难以抗拒的东西。是的，朱晓东长得就像是冯德伦和胡歌的结合体，身材标准，面容帅气。一直认为老天爷赏饭吃的他，因此也没打算要努力的去过自己的人生。因为他认识到自己的外表能给自己带来源源不断的关注，朱晓东在2007年，也就是还不满20岁的时候呢，就参加了《我型我秀》节目。这个节目是不是很耳熟啊？因为戚薇、张杰、薛之谦等一众明星都是这个节目中出道的。他因此也收获了很多粉丝，粉丝们称呼他为王子。很多中2的女粉丝开始给他写情书，说他干净的让人心动的脸庞和纯净如初的眼神让人心醉。可好景不长，热度散去之后呢，他没能获得什么太好的名次，因为本身也没有太多才艺，他只能靠一张脸。于是呢，他又回到了商场继续做销售员。但他喜欢被追捧，喜欢聚光灯下的生活，喜欢奢靡的感受。干不下去了就辞职走人，再到另一个商场就业。这样不协调的生活需求让他的经济能力很快满足不了他的野心。他经常一次性花1整个月的工资买1件衣服，还参与网上赌博，欠下了一屁股债。与此同时他不停地参加各种富裕人群的聚会，试图寻找机会。2013年夏天，他遇到了改变他一生的女人杨丽萍。这是个非常漂亮的女生，在那个修图技术还没有很发达的年代，她的一头黑长直，白皙的皮肤吹弹可破，眼睛中透露出乖巧，又淌着几分叛逆。杨丽萍来自一个军人家庭，家里有3个姐妹。她性格安静温顺，如果单论整体形象她比绝大多数的网红还好。她非常容易满足是个很好哄的姑娘。那次 party 的时候，她已经是一个小学老师了，有了稳定的工作。在公开课上，她用温柔的声音让学生们听得如痴如醉。但杨丽萍骨子里的叛逆呢是藏不住的，她喜欢违背家人的意愿生活，可能是在象牙塔中被压抑得太久了。她喜欢的一些明星和艺人也都是那些全身穿孔浑身刺青的比较有个性的人。而这一切呢，在她看到朱晓东的时候被彻底激发了。听到这里，你们应该听明白了下面这段你们一定特别有同感。不管你是男生还是女生，没错，就是那个永远解不开的问题：为什么好女孩都喜欢坏男人？好男人们手捧着鲜花，却无法吸引美女的侧目，而坏男人呢，总是很酷。他们要不无比冷漠，要不特别夸张。比如朱晓东，一开始他冷若冰霜，丝毫没有礼貌和教养，这反而让杨丽萍觉得好特别，好喜欢。这种蛮横和粗暴变成了杨丽萍心里的荷尔蒙和多巴胺。
朱晓东甚至开始使用手段，在他们认识没多久呢，就玩起了失踪，然后找准时机出现。杨丽萍欣喜若狂啊，而朱晓东趁机再下一城。他这么说道：“哎呀，我不想离开你啊，我是因为头里长肿瘤啊，时日无多了。那时候我不想拖累你，我独自跑到西藏，住在雪山脚下，喝雪水，吃野兔。让我能活下去的这个希望啊，是因为我发现头不疼了，肿瘤已经痊愈了。我觉得就是你给我的力量。”所以我决定给你这个机会，看到了吗？他居然大言不惭地说着这样的谎言，还要给杨丽萍机会。而更不可思议的是，杨丽萍不仅相信了，而且马上跟他表白了，并且在跟朋友讲这段经历的时候啊，非常崇拜地说，他就是神。如果说恋爱让人降低智商，杨丽萍的大脑现在已经被朱晓东摆布的无法再下降一步了。通过假象进入杨丽萍的生活之后呢，朱晓东开始了更进一步。他深刻地明白一个道理，那就是好人只要做了一件坏事，就会被千夫所指；而如果一个坏人突然变好，就是浪子回头金不换。他开始对杨丽萍进行一些不费力气但看起来无微不至的照顾，比如说早上7点起来给他抢新的发布手机，比如跑了好远的路买回来海参煮完之后逼着杨丽萍吃。杨丽萍这样的女生确实受不了如此的攻势，她觉得朱晓东一个这么冷酷的人都能为她改变成这样，一定是对她有深深的爱。她完全陷入了陷阱，每天发朋友圈夸赞男朋友的好，把朱晓东24小时挂在嘴上跟朋友分享。其实我们这样的旁观者看到这种情景都知道，爱情不是作秀嘛，真正的无微不至都是融合在生活里的。但是听起来效果夸张却不连续的动作只是为了短暂的目的罢了。但杨丽萍始终无法明白，朱晓东的连环套路将他治盲了。家人朋友看穿后一直在规劝杨丽萍，父母也是非常不满意，认为朱晓东就只是个油腔滑调、虚有其表的人。但最后出于尊重女儿的目的，2015年的最后一天老两口同意了，两人领证结婚。杨丽萍是如此懂事，因为朱晓东的经济条件不好，穷嘛。婚礼上她甚至都没有买婚纱，只穿了一件白色蕾丝上衣，搭配了一条牛仔裤，就是为了给她老公面子。30多米的小房子就是朱晓东和杨丽萍婚后居住的场所。这时候朱晓东几乎已经不赚钱了，但他的胃口却越来越大。望着斑驳的木板、腐朽的门把手和楼内居民因为材料铺隔音走动而发出的咯吱咯吱的声音，朱晓东感到厌倦。作为一个集大成者的渣男典范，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这个时候成为了他的座右铭。他已经渐渐看不上杨丽萍，但他却一直控制着她。他不允许杨丽萍参加任何活动，不喜欢她和朋友们走动往来，甚至卸载了她手机上的软件、联系方式，并把她手机里面的男性朋友清空。可是朱晓东自己却把双标演绎到了极致。他在外面女人不断。2016年5月的时候，其中的一个女朋友被发现了，杨丽萍跟他大吵了一架，但朱晓东故技重施，采取温柔做法，主动在纸上写下一份保证。保证书里面是这样说的：我保证只有你一个，保证再也不和别人发消息，不会和别人联系手机，每天都可以给你看手机记录，随时可以查。他完全拿准了杨丽萍的少女心，甚至在这张纸的左下角还写了一行小字：如果我再有下次的话，我们在家里一起死。这一波连招稳住了杨丽萍，朱晓东又开始在外面花天酒地了。庞大的开销和越欠越多的债务慢慢浮出水面，杨丽萍的公司在这个时候显得十分的无力。她抱怨朱晓东，却被他拉去民政局办理离婚。不想过了是吧？离婚！朱晓东大吼道。可杨丽萍终究只是一个可怜的女孩子，看到了民政局的招牌，她害怕了。不要离婚，不要离开我。之前的气氛竟然转化成了卑微的祈求。我爱你，我求你了，我给你跪下。人格在这一刻被彻底粉碎了。在朱晓东得意洋洋的微笑之下，杨丽萍以死相逼地延续了这段本不该被延续的婚姻。精神完全已经被控制的杨丽萍成为了一具行尸走肉。2016年9月14日，她目光呆滞地和朱晓东一起走到学校校长的办公室，提交了辞呈。干得好好的，干嘛辞职啊？校长懵了，因为上午杨丽萍还在给孩子们上课，看不出任何异样。杨丽萍沉默不语，朱晓东率先开口了：我要到香港去搞培训，能拿2万块一个月啊。你老婆也跟着去吗？校长不太理解。对的呀，她要给我做家务，给我做饭，照顾我。
校长还想挽留，但说了10几分钟，杨丽萍始终一言不发，眼神中没有一丝色彩，像个没有感情的提线木偶。而所有的悲剧爆发都有它的预兆。9月19日，杨丽萍发了一条朋友圈，屏蔽了家人。老公让我辞职，对我无微不至，有点太好了，我有点害怕。不仅请我吃很贵的东西，还问我要不要买新衣服。黑人问号表情包。朱晓东跨坐在床上，豆大的汗珠慢慢滴下来。房间里很暗，但却出奇的安静。明明床上躺着杨丽萍，却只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和呼吸。他用手去摆弄杨丽萍的身体，但是杨丽萍的身躯异常的僵硬，脸上浮现出青紫的神色，瞳仁正在急速扩散。5分钟前杨丽萍不停地唠叨抱怨着生活。5分钟后，朱晓东一言不发，用手狠狠掐住了杨丽萍的脖子。他不动了，他不再抱怨了，他死了。朱晓东端详着妻子惨死的恐怖的容颜，然后拿出一个红色的被套，把人装了进去，扔进了阳台的冰柜。那个冰柜是他声称用来冷冻老鼠，然后喂给宠物蜥蜴当午餐的地方。因为窒息而死，杨丽萍漏了很多尿液。朱晓东面无表情地哼着歌，把床单全部清洗扔掉。他拿着亡妻的手机给自己转了4万块钱，然后打开微信发了一条消息给自己其中的一个女朋友：嘿 Kiki baby， 有空吗？我带你去韩国旅游吧。女儿因为不听劝告和家里关系已经很糟，杨丽萍的父亲呢已经有2个月没有联系过她了。今天是自己60岁的生日，他心里想着，女儿再怎么样也会前来助兴吧，这或许是他们父女俩冰释前嫌的好机会呢。红色的大厅张灯结彩，亲人朋友们都在祝愿，手机却这时候响了起来。杨老叔叔非常开心，但是来电却是一个陌生的号码，这让他有些失落。喂，他按下接通键。杨先生是吗？我们是警局，可能要遗憾地通知你，你的女儿已经没了。没了？杨叔叔脑袋嗡了一下，什么叫没了？什么时候没的？已经没了3个月了。是的，朱晓东在将杨丽萍掐死之后，把她的身体藏在了阳台的冰柜里面3个月105天。这期间，他每天下楼遛狗，若无其事，并且与妻子的口吻和家里保持着断断续续的联系。中间他带其他女朋友出国、出省、旅游、开房、唱 K 喝酒。世界上没有不透风的墙，朱晓东选择了自首，他知道自己瞒不下去。法庭上，杨丽萍的父母声泪俱下，但仍然有理有据地为女儿讨回公道。而朱晓东的父母呢，尖酸刻薄，极尽挖苦讽刺之能事，只想要把责任推到已经死去的杨丽萍身上，为自己的儿子辩护。这一刻，天使和恶魔本不相容的性质画出了强烈的分割线。杨丽萍的善良和脆弱来自于她的原生家庭，她柔软，但也容易受伤。生命的最后一刻，这个女孩还幻想着让渣男回头是岸，可这份美好的希望在阴暗和坚硬的腐坏心理面前败得一塌糊涂。在朱晓东最终的判决书里呢，有这样的一段话：他的所作所为反映了他自私和冷漠已经远远突破了人性的底线。虽然他投案自首但始终否认自己预谋杀人，并不真诚。因此判断他自首只是为了从轻处罚，这样的人不可姑息，故维持原判，4刑。的确从很多细节都能看出，他杀死妻子确实不是偶然。他的床头柜呢，放着好几本关于解剖和藏尸的书籍以及小说。阳台上的冰箱呢，也是出事前1个月才买的。他骗老婆辞职，隐藏他的行踪。如果说这一切只是激情杀人，恐怕连那些被他用花言巧语骗得团团转的女孩都不会再相信了。相信这段故事你们听完已经是五味杂陈了。1000个人有1000个哈姆雷特，你们是否都联想到了自己的过去或者是朋友的经历呢？其实比起被荷尔蒙支配的爱情，我希望所有人无论是男女都能保留最后的一丝理智和清醒。一个人的皮囊，一个人的话语，一个人的所作所为，我们都应该先分析这样的东西到底是目的还是流露。流露出来的东西说明了他的教养，而判断出他的目的则证明了他的手段。有一个著名的律师曾经说过，有人给婚姻上的保险，有人选择性失明，有人裸装进场，刀给了你，我希望你记得自保，而不是拱手交给对方以表忠心。这样的一出悲剧，其实种子早已埋下。小的时候我也觉得门当户对完全不重要，只要有爱，什么东西不能克服呢？但后来我发现这句话的核心并不是他字面所表达的那个意思，
当我们陷入了疯狂的爱情的时候呢，我们总会觉得，如果有人跟你讲这句话，一定是不怀好意的告诉你，如果对方跟你有身份差异，你就不能跟他在一起啊，你错了。那只是可能长辈希望我们多考虑一点，但使用的语言呢不是很恰当，太过极端了。其实这句话想规劝我们的是，如果你的恋爱对象跟你在学历、财富、眼界上面等等都有很难逾越的鸿沟的话，那这种关系中你可能需要考虑的东西要更多一些。也就是说不是让你说绝对不能碰或者必须分手怎么样，而是你一定要去思考其中的含义。一开始在一起的冲动硬要说这里面不带几分荷尔蒙的冲动和欲望是几乎不可能的，对吧？但当这个东西褪去或者强行抽离的时候，你们之间的合适还剩下多少呢？如果你看一款艺术品是欣赏它的美感和气质，而对方只看到了标签上的价格；如果你看到一只狗是单纯的赞叹它的可爱，而对方却想到了法制新闻，心中惶惶不安；如果你看一本书是去体验思考的沉淀和岁月静好，于是加入了小雨读书会，每天让自己的灵魂高潮，而他只是把这些发到朋友圈炫耀，但对知识呢压根儿不感兴趣。而如果这一切是由于门不当户不对而引起的呢？他过的日子和你过得根本不一样，你们俩一起抬头看到的却是不同的天空。那么这个时候请三思而后行。历史上纵然也有门不当户不对而成功的爱情案例，但有一句话呢总是没错的，像朱晓东这样的男人，他的问题已经很明显了，已经被所有人看得一清二楚了，唯独杨丽萍深陷其中看不见。或许也能看见，只是不想看见。忙的不是眼而是心，在垃圾堆里找对象，最后像垃圾一样被无情扔掉，令人唏嘘。祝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也祝迷途羔羊们知返知归家。故事讲出真道理，是我是他也是你。不做人间孔乙己，清醒人生听小雨。宇宙外星物语愿和大家一起每天都变成一个更好的自己。如果你喜欢我讲的故事，赶紧点赞、收藏、关注、评论吧，不然下次你可就找不到我了。喜欢我呢，也可以加入我的粉丝群，我把联系方式放在下面的评论区里了。好了，公司开会了，我得赶紧去汇报工作了。等有空呢，再慢慢给你们干视频。拜。